谁家门前有燕雀相和？岁月无风闹市无声，家中坐一坐，无人似我挚爱的轮廓。若来日有江风照面过，且还我不做那镜中客。梦看破往事一却也无，浓香烛淡墨书，红窗深处有尘俗。贵人们长眼，今日呈上的有犀角嵌羊脂灵玉籽料雕的带胯，这冠上镶的是火珠，被视为密国的国宝。还有这扳指，还有这玉腰带，还有这个玉。我们行舟常年在军营，用不了这么好的东西。淮阳王在京中也带兵，那自是不敢。那便是了嘛。挑一个，就当是隋王送你的见面礼。啊，王妃太客气了，要不先让行舟试试，看看是否合身再定。这条玉带给淮阳王试试。是。慢着，服侍王爷哪轮得到你这个粗人？让这个丫头去。是。王妃看看这个，我看看。王爷。听说你与连家退了亲，其实啊，连家倒也不算什么高门，退了也好。荣国将军的夫人与我是表亲，嫡女才刚刚及笄，特别的温柔懂事。我约了她的母亲后日投湖，到时候你也过来玩一局啊。王妃，实不相瞒，行舟在真州有了心上人。哦，他还拿个给我的礼物借花献佛，那个是含香斋千金难求的香粉，就送了那女子。淮阳王是看上了哪家贵女啊？啊，不是什么高门贵女，是一位跟我旗鼓相当的女子。因为一些机缘际会，再加上她有自己的前程，所以我们就分开了。那你们可下过礼，可见过长辈？你对那女子可还有情？王爷恕罪，王妃恕罪，都是小的不慎，将这条磕碎了脚，也不敢再让王爷穿戴了。不如今日就先定下您的首饰，回头让我们掌柜的亲自为王爷挑选，择日送过来。王爷，王爷，王爷，姐姐先进去吧。这样，
柳娘子被接去了仙太子府。柳娘子，这边请。里面请。你把这里布置成了养山的样子啊？我多置了几顶暖炉，那是因总说山里夜凉。近来可还安好？一切如常。那便还是上古之气了。你夫君近况如何？与那日在青州没什么不同。面堂，你还要瞒我多久？你受的委屈我已悉知。崔行舟欺你失义，以夫妻之名为枷锁，让你没有选择。我得知这些之后，我整夜哭坐，我没有一刻不再懊悔，也没有一刻不再畅想与你重逢的时刻。只是，我也畏惧你会恨我，又或者你会以为我会像他一样，身居高位，会掌控你的自由。面堂，在我心里，没有什么比你的感受更重要，也没有什么能改变以前的我们。还未道上一句：“恭喜陛下得偿所愿。”在你面前，我永远都是养山的子瑜。子瑜，无论崔行舟再怎么可恨，你也没有责备他的资格。我离开养山的那一夜，也与你有关。若非你的纵容，芸娘不可能把我逼到绝境。还有她身后的隋王，是他一手挑起了那场上巳夜的战火，杀死了我在西周所有的朋友。我知道，你来京城也是为了复仇。既知道，今日你又为何召隋王入宫？是想保全他？陛下，你真觉得我会在今日动手？我知道你今日入府只是为了勘探、寻找可能，你的心思再缜密不过。但隋王一时无逆处而未尽，隋王请遍了天下所有的高手，一时自护得密不透风。想要近他身做任何事情，都要做好命若悬丝的准备。因此我下诏，不是为了保护他，是为了保护你。我想帮你。如今朝堂皆被隋王掌握，握他之策，我岂能容他人酣睡？
隋王亦是我的敌人，因此绵堂，让我帮你，我们还能回到从前的陆文还有子瑜。院子里的那株海棠，你寻来，定是费了不少功夫吧？是啊，可与仰山那株一样，我一直记得，以前在那棵树下教你下棋，我真的很怀念那个时候。不一样，山中冷冽，海棠花从不会开这么早。花尚且如此，人又怎么可能如初？子瑜，多谢你今日同我说这些。这是你之前存放在我这儿的30万两银钱，我一直交给陆中保管，如今原封不动地还给你。绵堂，至少你眼下想做的事情，让我和你一起。陛下，进来吧。怎么这个时候过来了？陛下自登基后便忙于政务，废寝忘食。太皇太后担忧龙体，命我给陛下送些补汤。人参鹿茸芡实莲子，好狠的手，就不怕姑补过了头？雪霁厨艺不精，还望陛下恕罪。姑说笑罢了，不必拘谨。陛下好像很喜欢海棠。陛下勤俭，登基后也卫星土木，却唯独在宫中种上了许多海棠，想来是有什么特殊的寓意。之前在仰山也有一棵海棠，你说的没错，海棠的确承载了姑的一些回忆。鲁王之流倚老卖老，陛下亲派官员去迎接，已经是最大的让步了。是啊，还有那些幽州、北周的老匹夫，何必绕弯弯弯弯绕，直接出兵震慑便是。崔青，崔青，姑方才所说，若天下诸王都如崔青这般，姑又何必苦恼？真州穷乡僻壤，不配与其他属地相较。淮阳王，是不是有什么烦心事啊？这心神不宁啊！是啊。臣想起了与长姐约定好了一起用饭，一时间分心了，让陛下见笑了。那恐怕要让郭少夫人失望了。姑正打算留膳。
陛下，今日扬州进贡螃蟹20只，不比以往春蟹柴寿，个个蟹足健硕，红膏饱满。那倒是难得。蟹生鲜美，糖蟹甘醇。陛下想吃何种口味？这些做法都太过平常，要真想品蟹之鲜美，还要原汁原味的蟹黄拌饭才是。就是不知崔亲是否吃得惯。呵呵，蟹黄拌饭有啥稀奇的？臣谢过陛下的美意。蟹虽鲜美，可是臣与长姐许久未见了，又已有约定在先，臣不想让长姐失望，只能驳了陛下的好意。臣先行告退。崔行舟，把这些螃蟹送去庆国公府，如此美味，应当好好珍惜。毕竟过了这个时节，就再也吃不到了。隋王府内守卫森严，出门也有高手护卫，想要下手绝非易事。你先尝尝这驱寒的药膳，阳处于阴，到春寒的时节，反倒容易让人惹上病疾。我自己来。听闻本朝3月冠有田猎之意，京沛围河，山川入望，到时皇家王侯都会同往，可有此事？3日之后，的确有御林春猎。那到时隋王离开了王府，身边又少了护卫，丛林隐蔽，倒是个不错的时机。这是我登基后的第1次春猎，太皇太后也会去。是以御林禁军尽皆出动，恐怕难以成事。春猎都不行，那还要等到什么时候呢？原本下个月的千秋宴是个好时机，只是我担心太皇太后年迈，身子骨会受不住。毕竟，她也是隋王的生母。绵堂，你别担心，待春猎之后，我们再从长计议。此情此景，倒是让我记起了仰山。那个时候，我们也是共治一起，并肩同谋。绵堂，你可曾怀念？待此仇了结，再说我们的事吧。好，待我把兄弟们的仇报完，届时我有样东西要送给你。陛下，时候不早了，舅舅还在等我呢。我送你。淮阳王并未回庆国公府，反倒去了首饰铺，好似前1日他们见过。绵堂，你假扮胡商之事，可有人知道？隋王狡诈，我担心露出破绽。无妨的。不是去首饰铺子吗？你来京城这么久，还未逛过夜市吧？正好我也想凑凑民间的热闹。
早春卯月，街上的女子都簪花了。你这般不避讳，就不怕别人认出你来啊？百姓眼里只有柴米油盐，哪知道我这个陛下长什么样？就算是认出来，发现我不过是2只眼睛1张嘴，怕还是要失望吧。登基之后，我下的第一道令就是撤除宵禁。那些老学究一把鼻涕一把泪地劝我，说什么朝局不稳，恐有祸乱。可你看，如今月上柳梢头，夜市灯如昼，一切都是值得的。陛下这是变相夸自己是明君呢。我是想告诉你，我们曾经设想的天下清平，我从未遗忘，也绝不失挪。子曰，你是个好陛下。若不是看到有这么多装扮成百姓的护卫，我还真就差点相信此刻是太平盛世，夜不闭户了。我才登基多久，好歹给我留些脸面吧。哎，美冲，其他郎君要不要试试？老板，来是个朱环，这个给你。你想要什么？随便你。那我与你套一个花簪吧。你来兴致了？怕你输不起。嘿，恭喜娘子套中花簪1只。哎，是啊。查司里执子高手设孤局，供大家破解。彩头是一幅名家书画。双方僵持不下，这些真是精彩啊！哎，你看，这是4节循环。黑白双方僵持不下，4节互提，循环往复，最终下成了一盘无意义的和棋。公子，这是？黑白双方互不退让，僵持不下，最终下成了一盘无意义的和棋。有意思。绵堂，你怎么看？这不是耍赖吗？和棋了还有什么好下的？若要走出这和棋局面，必要有人退一步，让出这摇橹阶。哎，那多吃亏啊！谁让谁输，还不如和棋呢。我不喜欢和棋，这一步我来让。黑子让出节争。这黑子便是让了也无用，白子落后7目，结局已定啊，断无翻盘的可能。我看也是。
不试试，怎么能知道结果呢？当日青州对弈，我是心中有了牵挂才输给了你，如今不一样了。我倒想看看，你还有什么办法能赢我。崔公子可听过势不可挡？当心，再走错一步，你就满盘皆输了。那子瑜公子可听过“置之死地而后生”？啊！白子又活了，这真是精妙。你只知道开疆拓土，殊不知腹地有缺，与我一样，都没有退路可言。哎，走吧，这次输定了。如此，便又绝境逢生。好棋，观其不语。两个人打一个，可不是君子所为。这本就是茶肆设下的孤局，谁争彩头都可以。我与绵堂从来都是共执一子，养山如石，如今亦然。你姑且能解一合，可解不了此谱前缘就已经定下的棋势，注定步步成险，断无生路。前缘，你输了，到此为止吧。青州一别，子瑜公子的棋风都变了。境遇不同，身份变了，棋风自然不同。那刚才落子的这位，现在又是何身份呢？我的事已与你无关。我输了。绵堂，我们一会儿。舅舅还在等我呢，剩下的路，绵堂自己走吧。陛下，春猎那几日，看得紧一点。是。手一相别，疼。
你收拾的怎么样了？都收拾好了。你确定要这么做吗？若让子瑜知道，还有商榷的余地。舅舅信我，这是最好，也是最后的机会了。挨过了上个冬季呀，哀家觉得呀，浑身的力气呀，像耗光了似的。太医都说您身体硬了，是曾祖母思虑过重了。哼，我的思虑啊，无非就是那几桩：朝局已定，择吉日，册封皇后，我便没有什么事情再操心。立后之事涉及国本，此事孤正在与宗亲大臣商议，草率不得。哎呀，我的年事已高，今日啊，多亏了雪霁在这儿帮衬着，他把这后宫啊打理得井井有条的。太皇太后谬赞，雪霁愚钝，不过是做了些跑腿的琐事。你既跟陛下签了婚书，按民间而论，你就是未过门的嫡妻了。我自然是要把她带在我的身边，好好的教导。只是她住的院落过于偏僻，不如这样，让她早点搬进崇华宫，如此再来哀家这儿也就近了许多。陛下，你看如何呀？崇华宫是皇后的寝殿，涉及立后之事，我们还是从长计议吧。好吧。曾祖母放心，春猎之后一定会给您一个答复。那好吧，我就再等几日。不过哀家呀，还有一桩心事。武华那孩子从小长在我身边，好在有我护抚着。如今年龄已到，我就是再舍不得他，也得为他寻找一个好的良配。武华积积已久，曾祖母突然提起驸马之事，可是心中已经有了人选。瞒不过你的。陛下看淮阳王如何？妾身听闻，淮阳王战功卓著，确实年轻有为。只是他常年征战沙场，若是为人粗犷了些，难免入不了公主的眼。淮阳王幼年的时候啊，常来宫里玩，我见过他。他是个性子沉静的，并非是那武将莽夫。陛下，你觉得呢？淮阳王文韬武略，与武华年岁相当，倒是合衬。但是婚嫁之事，还是要武华自己觉得中意才行。那自然了。后日就是春猎日，不如让他们两个人见上一见。曾祖母年事已高，又经朝局动乱，这段时日多亏雪霁的悉心照料。当然，即便没有曾祖母，雪霁秀外慧中，蕙质兰心，无论在宫中位分高低，姑依然会敬重你。陛下，雪霁看得出，方才太皇太后的敲打令陛下为难，
陛下有自己的思量，雪霁心中亦有分寸。因为雪霁知道，陛下放在心上的人，并非是我，也不是孙娘子。我也见过恩爱夫妻，他们看向彼此的眼神，正如同陛下平日里静看院中那棵海棠树那般。因此，陛下大可放宽心。你当真这么想？陛下与雪霁本就是利益结合，雪霁也十分清楚自己的位置，不敢有什么妄念。或许于陛下而言，当初选择雪霁不过是一时的慷慨怜悯，可于雪霁却是脱困于窘境。雪霁会一直念着陛下这份恩情。你自小困于深闺，便是入京之后，也没有机会好好出去走走吧？回禀陛下，雪霁就算是忠君，也没有必要这么一板一眼的，跟前朝老学究似的。既然雪霁如此体贴，姑也礼尚往来。春猎，你便与姑同去，去见见外面的天地。谢陛下。娘子没事吧？我受不得风，你把车帘拉紧一些。娘子放心，郎中都说娘子的伤已经大好了。好了吗？婢子这前瞧着，这疤痕又淡了许多，只要细心养着，定能恢复如初。到哪儿了？回娘子，马上到宫门了。陛下会来接我。这疤若是露出来了，岂不是很丑？你去帮我找些脂粉过来。娘子不丑，娘子做的一切都是为了陛下，陛下只会心疼娘子。对，陛下等那么久，就是为了接娘子进宫当皇后呢。从此之后，娘子就是一人之下，万人之上。是。等我当了皇后，再去找那个姓柳的贱人报仇。开门，阿姐，舅爷。今日这都第3家了，这柳娘子可真会做生意。再观察一下。五华来晚了，向曾祖母请安赔罪。起来吧。谢曾祖母。今日啊，你要特别的仔细。山中寒凉，骑马误旱，当心招风。无妨的，待我猎只母老虎回来孝敬曾祖母。又胡说。到底是五华公主有太皇太后当年的风范，我们这些女眷就只能当个看客了。雪霁姐姐也不去吗？啊，我不善骑射，连弓箭都拉不开，就在此静候公主佳音。参见陛下。参见太皇太后。平身吧。今日春猎之时，大家一定要尽兴而归，以盼新年物阜民康。哀家也趁兴添一彩头。
太祖立国之初，于春猎之时，偶遇一匹白鹿，视为祥瑞，便令工匠打磨了这块白玉，名为鹿鸣佩。今日无论是谁夺得了头筹，尽将这块玉佩纳入囊中。谢太皇太后。众爱卿，可要好好表现啊！臣等尽力。皇孙告退。臣等告退。去吧，去吧。行舟。你可还认得武华？小的时候，你常来宫中与武华见面，总是在我面前夸奖武华。今日春猎，她毕竟是个女子，山路骑行多有不便，还盼望你能一路随行，照顾着。崔行舟，我们真的见过吗？我怎么不记得有你这位人物啊？我当时都还是赤铜之灵，你估计还在襁褓里呢。哦，丑话说在前面，那块玉佩是本宫主要的，你可不许拖后腿。公主啊，您别从马上摔下来，就是臣之万幸了。你敢小瞧我？好啊，那就看谁的马快了。这。水波也相会，日落重逢时还不忘他指引我。谁偶然经过，一转身海棠飘落，爱对了错认的悲欢离合。是千万里流云墨雪，难相守亦相别，荡过春水有力纠结，一双缘一恨缘，心与心共勉，就藏于眼眸的